That Arizona sky burning in your eyes. You look at me and babe, I wanna catch on fire. It's buried in my soul like California gold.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最佳拍档的频道。今天最佳拍档要带大家来到 Nusa Bestari 的一间 Bestari Height 的 Double Story Cluster House， 而且是 Corner Lot。Let's go！ 我进来的感觉真的是很舒服。Owner 他花了400多千去装修这间家，他的 mosaic 呢是刚换不久的，全部都是2x2的。他的装修、他的家具都是简约风。但是简约到来不简单哦，因为它所有的家具呢都是 timber solid wood 来的。屋主呢，他额外再 extend 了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呢有一个 sliding door， 所以我们这边饭厅可以直接从这里走出去泳池的。我们先不看这个泳池，我们先走去看他的长辈房，还有他的厨房。Let's go。这间就是他楼下的长辈房，它每一个 view 哦，它的设计哦都是非常好。所以花了不少心思。有没有发现一进来，这个屋主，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好客的。为什么呢？你可以看一下他的家，非常多椅子，来，请坐。基本上你的家如果有30-40个朋友来基本上你不用担心他们坐哪里，因为真的是太多了。连这个去厨房的走廊呢，都有安排2张沙发。这个就是他楼下的厕所 ，mosaic 全部上到完。干干净净 ，condition 我可以跟大家讲是100%的 very good。厨房的地方是蛮宽敞一下的，很够用，所以都有 built in 了的kitchen cabinet。还有的就是它这个是4加1个房间，楼下还有一个 bedroom 自己有一个私人的厕所哦。厨房这里呢，我们出去就是一个泳池。这个屋主真的很用心哦。这个泳池它还有一个我们说喷水池，其实刚才是有开的 ，but after 可能我们在这里逗留太久了，它这个台门关掉，我们找不到，所以开不到给大家看。它是可以用的哦，可以 work 的。我们洗好澡上来，冲好凉上来呢，这里又还有一个花洒，所以这间家真的是买来享受是蛮 OK 的。很 relax， 这间家很舒服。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我所讲的，我们可以出来，直接从这里进来这个饭厅，我们又回到来饭厅了。我们现在上楼上看一下，这边就是它的2楼啦。2楼哦，其实它这间家为什么我会感觉很舒服哦，就是因为它的 ceiling 都很高，从楼下到楼上都很高嘞。它是已经做了 plaster ceiling 下来的，但是那个空间不会让人家有压迫感。还有的就是这间家真的很多沙发，这个呢就是跟楼下饭厅的位置一样是敲出来的，所以这里有一个小阳台。这间家我可以讲说哦，真的是你做 party 的话一流，真的是一流。你看这个 view 一出来，楼下就是泳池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去看这间家楼上的2个客房先。我们先看这一间，每个房间都有自己的独立厕所，还有刚才我所讲的，它每一个房间哦都会有窗户。它的 cluster 好处就在这里，你看每一个窗户哦都能看得到泳池。所以不要以为住公寓才有 view 住 landed 都是有 view 的。我们再来看这一间，这一间的房间呢会比刚才那间来的比较大，而且是大很多。这个阳台同样你走出去呢也是一样有 view。还有就是有自己的独立厕所，它每一间房间我发现它的厕所都不小，都蛮大间一下的。今天要做主人的话，主人房是非常重要的。这间就是他的主人房。这间家我可以讲说，虽然它没有很豪华的装修，
都是简约风，但是这个简约风就如我所说的，真的不简单，因为它花费了很多在 extend 的地方，而且整间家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舒服，它这间家就是给人家这个感觉简约舒适，还有这个就是它的厕所，主人房的厕所会比其他的来的大间，主人房还有一个蛮大的一个宝客尼哦，它主人房宝客尼呢，基本上模式是全部上到完的，这间家它不止内在舒服好看，而且它的外在屋主也是花了蛮多心思去做的。你看它的外面的围墙呢，包括这个屋身呢，它都有粘了这些石头砖啊，看起来就比较大方，整间屋子的外形都很漂亮。那么这间家呢，它是位于 Nusa Bestari TF Mart Mall 后尾的一个地区，它的名字叫做 Bestari High， 它是一间 double story cluster house 的 corner lot， 它是全装修，屋主花了400多千。它的 land area 大概总共是3800 square feet， 屋身是26阔75长，它是一间 freehold 的房产，它总共有4家1房5个厕所，这间家是全装修的，它也是一间永久地契的屋子。它的卖价现在是 1.6 个 mil， 可以商量，有兴趣的你们赶紧联系最佳拍档来看房，拜。屋主们，如果你有产业要出租或者要出售的话，记得联系我们最佳拍档，也不要忘了点赞关注哦，拜。最佳拍檔，我哋係最佳拍檔。